刘先生特斯拉 Model Y 啊，这个车啊，一直认为自己的方向盘有异响，昨天在节目当中也给大家看了。具体有没有这个特斯拉方面的工作人员和这个刘先生取得联系？我们来问一下。刘先生你好。你好。你好，有没有人跟您沟通联系？没有。好，萧山特斯拉中心上线，他们说好的要有新闻发言人今天要上线的，对这个事情怎么说？很抱歉，公司没有授权我进行对外采访，所以不是您，是新闻发言人。那您的电话能不能给我？现在去找，请他来接电话。我不能告知你电话，因为我们在直播，我们可以等你。你现在去找。目前因为就是公司也没有授权我对外进行电话采访，需要您把这个。我不采访您，采访你们的新闻发言人，请您把他的电话给我。我不方便，就是说马上给您。方便的话，您把电话给我一下。不可以不方便，这是媒体监督，请你们配合。没办法提供给他。不可以，绝对不允许。昨天我们说的好好的，你们萧山特斯拉中心是不是有点食言？我也没有这个信息给不到您，所以如果说合适的话，您把电话来，我问一下导播，特斯拉有给我们单独回过电话吗？没有吧？我给你们电话有什么意义呢？请你把你们的领导叫来。就是有专门的新闻对接人会跟你。对呀，你有，但是不在，我找谁去？我这边把情况跟他反馈一下，跟你们对接。感谢您的来电，那我这边把。什么叫感谢我的来电？我在线等。那我这边把信息反馈一下。萧山特斯拉中心。你好，请问您贵姓啊？我姓刘，文道刘。我们也反馈了我们媒体对接人，对应的服务官呢也跟刘先生解释了，在原地打方向，如果脚不踩着刹车的这种状态下，如果转动方向，那么比如说有咯咯咯的声音，那么比如说是底盘的一个摆臂啊，或者转向机啊，或者拉杆啊，各方面如果确实存在这个故障现象的，那我们肯定会以4年8万公里这个质保给客户去解决问题。如果是这种就是特殊的一些操作，脚踩着刹车，我原地打方向，那么它可能就是刹车分泵在抱死的这个状态，然后你在转动方向肯定会有一些物理的一种现象出现。目前我也试了其他的一些不同的车型，包括怎么样都会有这样类似的一些。那好了呀，小刘，这个话为什么就不能在我们的媒体上当着我们媒体的面跟刘先生说的呢？这个可能也是一个工作职责嘛，因为媒体对接人毕竟我没有授权到，所以在这个那你怎么把你们的服务展现给公众呢？那你们特斯拉的这个机制是不是有问题啊？我不能帮你们做事情，明白我的意思吗？明白了，徐老师，抱歉。刘先生，你听到了吗？在的，徐克老师一直这么耐心的帮我去解决这个问题啊。非常感谢。就是这个态度。那如果有问题你讲，你让我多次去，那到底是有问题没问题？那这个东西呢，我就晕掉了。那我的时间也是很宝贵的嘛，对不对？是。请小刘，特斯拉中心小刘，今天麻烦你们再跟刘先生沟通一次。好的，没问题。好，那么就这样。